我超买版且怎么连复刻位都能买？温馨提示啊，托帕是1.4上线的角色，目前是他第一次复刻，大家玩梗归玩梗，不要胡编乱造嘛。托帕除了命也是命嘛。2.2 版本主要还是为了推一首知更鸟小姐啊，不仅是新田首例自带 BGM 的角色，马哈鱼甚至给知更鸟弄了张专辑来着，虽然总共就3首歌了。他的典藏版黑胶唱片我都买了好几张了呢。怎么感觉金米老师工作压力好像很大？我是不是不该笑？对不起。可以了哈，吉米，差不多得了。最重要的是，知更鸟是追击队的辅助，虽然战绩是全体加杀啊，看着确实万金油，但他还有个依赖追击的天赋和终结技啊。天赋能在我方角色攻击敌方后，为自己额外回输能量。大招更是装都不装了，自己免控的同时，终结技生效期间，还会在咱们进攻的时候偷偷给对面拉一刀，这不明摆着放追击队能力最大化吗？所以说，为什么下版本会把知更鸟和托帕安排在同一期？下版本一拉追击队，那不复刻托帕，难道复刻机子还一样？